开清澈的怜悯。在下吉冲，是一个拿钱办事的傻逼。难以忘却过往点滴。你怎么会在这儿啊？想见你就来了。小心了几次，来签个字据。我可不做亏本的买卖。想要嫁的时候自然会来找你，别回头看了。还请红，我先走，你再担心我。我为你血洗整个妖王，同样被尊为王。为了摘星，我可以随时放弃一切，至死不渝。原来你喜欢玉蝴蝶啊？怎么说呀？连趁虚而入的机会都不给我。我吉冲最不缺的就是王爷，不走全是为了我要当你这辈子唯一的战友。不是，我已经上了兜兜转转，你还是回到了我的这里。我要守护你一辈子，我要娶你当我的妻。我会成为这世上唯一把你的幸福和快乐放在心上的人。现在我该怎么办？你要我如何是好？我懂了，我们的婚姻已经成为禁锢你的网。现在我想打开这个笼子。手一放，我又满天星。